你一身晴朗，身旁那么多人，可世界不声不响。这世界有那么多人，多幸运。阿凤哎，你到哪哦？我到老下城，我的生活发生下城些。我看到你生活都越高了，你做每年都不错的。我看我也蛮错的。对，我知嘞，他做生活跟呢，他生活也用了。俺的生活他种自个我都是呀，我也知了。要多生活太好，俺的生活做的就是要忙绿，俺有事情做哎。